在欧洲，真正能落地的地标餐厅，靠的从来不只是几张设计图，而是一整套完善的地标餐厅落地体系。从设计到施工，从效果到产品标准化交付，每一个环节都决定着项目能否真正落地。很多老板网上收集各种好看的图片，结果一问，没有人能帮忙装修落地。在蒋峰国际餐饮设计，帮您打造地标餐厅，不是喊口号，而是打通全链条的地标品牌服务。我们各部门无缝协作，从设计阶段就同步考虑到施工可行性、设备选型、采购周期与成本控制，还有装修材料定制、软装布置、灯饰桌椅等等。有的餐厅还要考虑堂食与外卖体系的不同场景，每个环节、每个部门都围绕地标设计展开。当整套流程跑顺了，地标餐厅不仅能一炮而红，还能复制、扩张、赚钱，持续长红。我们做的不是只帮您装修一家餐厅就完事儿，而是和您一起打磨一套属于您品牌的、能持续成长扩大的地标餐厅运营体系。所以我们很多客户合作都10几快20年了，也有很多客户都是这些老朋友的接班人，依然毫不犹豫地选择我们。这些宝贵的商业经验啊，就是我们能做27年的内核。蒋峰帮您打造地标餐厅。